下，你给我清醒一点哦，我不想跟喝酒醉人。不要来得早，我不喜欢有问题弄清楚就糊弄过去。可是你不理我哎。我没有不理你，我是去带队，而且你生气应该用讲的，而不是这样。可是我不敢讲啊，我讲了你一定觉得我在作怪。如果我们分手了怎么办嘛？再说最后一次，无论发生什么事，只要你不走，我都不会离开。哦，你是我的，烙印了就不能被抢走哦。属狗的，咬这么大力。你是我的，我想怎样就怎样。顾不下。如果有一个办法，可以让你听不见也看不见那些，你愿意吗？当然啊。不过也要看是怎么样的方法。等一下，难道你是想要摆脱我吗？哦，不要学我姐这样敲啦，会变笨哎。你这个脑袋不要总是乱想，该担心的不担心。是我就是我，要是我没那么害怕的话，或许还可以帮助他们。顾不下，你愿意但我不愿意，你是我的，就应该好好待在我身边。如果整天睡不好怎么办？